反华邪教被中国网民崇拜，共和党的套路可以在中国玩得风生水起了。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原先大家一说到美国污蔑中国武汉病毒研究所制造新冠病毒，中国群众就会非常愤慨。不过有意思的是，这两天情况全变了。这两天，美国一个反华的邪教组织干了一件大事，就是编了一个视频，也就是所谓暗访辉瑞高管那个视频。视频里边说了半天，最后是影射中国武汉病毒所创造了新冠病毒。马上得到这个视频的美国共和党的一大批媒体，比如福克斯新闻，就开始大力吹捧。顺便提一句，这个做视频的组织还有一个著名的合作伙伴，就是大家唾骂已久的玩轮子那批人。结果在中国互联网上，我发现多数国内网民坚决站在美国这个反华邪教组织一边，精心呵护，尽力维护。呵护到什么程度呢？绝大多数自媒体现在坚决认定这个视频内容真实，做这个视频的人就是勇士，而谁揭露这个组织的反华目的，谁就会被攻击为1450。我们有些网友维护这个反华势力的理由很有意思，说这个视频一定是真的。如果是谣言，为什么西方媒体不辟谣？攻击中国的谣言呢？福克斯新闻这样的西方媒体，它为什么要辟谣啊？那么，为什么多数网民站在美国的极右翼反华邪教势力方面打击中国呢？道理很简单，这段视频在国内传播的时候，有人故意把攻击中国那段剪掉了，而且很多媒体刻意不提这件事儿。所以大家根本不知道这一个机构他在媒体里边说了什么，不知道自己维护的这些人是在对中国一次一次捅刀子。我们的媒体还有网民，而且大量的国有媒体在引用一个反华邪教言论势力打击中国自身形象，这本身就成了笑话了。这个时候咱们的人还乐呵呵的说这下沉重打击西方了，这不丢人吗？这是被人骗了还帮人数钱，那骗子会乐疯的。而且我也说过了，这不是第一次了。上次柳叶刀那个主任攻击中国的言论，也是被媒体刻意剪裁了以后，在国内互联网上传播。以前还有个印度人谴责美国对中国不够强硬，对中国打击力度不够，被国内媒体在剪裁之后就被传成了印度媒体人勇敢谴责美国，全网称颂。再好好想想吧，为什么总有人把国外这些反华言论经过修改、编辑、包装、修饰，在中国网上就被当作正能量进行吹捧？为什么这种钓鱼事件几乎每次都能成功？这背后就没有一个规律吗？美国共和党在新冠溯源栽赃方面，还有在各个领域舆论战方面，一直有一个套路，就是引诱中国网民自己来亲手攻击中国，引导我们的网民跟中国政府的正式观点做对抗。比如说，美国共和党的所谓疫情溯源报告里边，就是用了一些全球各国医学界通用的技术和都要做的一些验证性实验加以渲染。比如这次说的预判病毒变异可能性的研究，然后他们就找人引导中国网民攻击，说这个技术就是创造病毒的。紧跟着美国共和党就会说，你们看，中国武汉病毒所用的就是这个技术，中国的科研机构用的就是一种实验方法，就是中国人用这种技术制造新冠病毒。你看，连中国网民们自己都承认了。所以这次美国这个反华邪教组织视频用的也是这样的手法，最后在影射中国武汉病毒研究所。他们这么污蔑中国都不是一次两次了，为什么这么多次下来，我们的媒体和网民对此还是浑然不知？共和党势力之所以历来玩得风生水起，非常成功，靠的是什么？靠的是我们太多的网民遇到任何问题，不看清楚是谁为了什么事情说了什么，不知道事情的前后背景，不看来龙去脉，凭直觉、凭主观、凭兴趣随意判断，最后全都着了别人的道。所以不要以为谁说几句我们听起来顺耳的话，就想当然以为说话的是好人，不能对方上个鱼钩，咱们张嘴就咬。